我回来了。下次任务在后天，地点是离未名市半天车程的林市，中间恰好有1天时间休息。我想见你，就开车过来了。明天晚上再赶回去，不耽误出任务。那可不行。哎，你不会忘了明天是我们去后右乐园帮王子兑现诺言的日子吧？你还记得我们小时候偷偷看过的一部叫《王子之歌》的动画电影吗？对，就是这部电影。我记得你当时因为王子的死很难过，窝在我怀里哭了很久。当然有了，你嚷着王子是大骗子，明明承诺过跟公主永远在一起，最后却……你疯！其实我刚刚在手机上刷到一条推送，这条推送说《王子之歌》要跟后右乐园联动，推出一款同名的电子游戏。玩家可以在游戏中扮演公主和王子，达成与电影悲剧结尾不同的完美结局。我们要不要去试试？就当是完成小时候的心愿，让王子兑现对公主的承诺。对啊，所以陪我一起去，好不好？哎，别考虑了，听说达成完美结局还有彩蛋和神秘礼物呢，你就不心动吗？我来做攻略，保证让你满意。你是不是想说游戏推迟几天再去玩也没关系？但这次不行。前几天我收到元芳的短信，说因不可抗力，这个联动游戏再过2天就结束了。如果不去的话，可能短时间内都玩不到了，所以我才……什么条件？你尽管提。这方便吗？正好我一路开车回来，浑身脏兮兮的，先去洗个澡。啊？哦。早上好。
6点啊，比平时还多睡了半个小时。我看你睡得那么香，就不忍心叫醒你哦。我先下去了，牙膏已经帮你挤好了，等你洗漱完一起吃早餐。毕竟这是魏明市最大的游乐园，拥有全市最多的游乐项目。那是当然了，之前我也花了不少时间打磨攻略。什么项目好玩，什么项目刺激，什么项目排队的人少，我都一清二楚。王子之歌联动游戏体验区就在城堡的顶楼，我们先去那里吧。哦，没有。只是觉得，既然来到了这个奇妙的地方，我是不是可以做一点平时不太好意思做的事情？我亲爱的公主殿下，欢迎来到这个充满欢乐的地方。你愿意和我一起穿越进一个什么事都有可能发生的童话世界里，改变10多年前王子和公主的命运，让他们有情人终成眷属吗？现在，让我们一起走进这个神奇的地方吧，我的公主。我先去咨询一下工作人员。欢迎来到猴游乐园，两位是来玩王子之歌联动游戏的吗？稍等一下，我先加载游戏。由于制作经费不足，游戏建模是稍微简陋了一些。简陋？和你们游戏的 PV 相比，这应该算得上欺诈了吧？对不起，让你们有不好的体验。不过我保证啊，这个游戏非常好玩，它由一位非常有潜力的游戏设计师独立设计，而且作者本身也是《王子之歌》的影迷，对电影的理解非常透彻。你们体验之后就明白了。你们也是这部电影的粉丝，到这里来一定是想改变王子和公主的悲惨命运吧？
今天就是这个游戏在乐园最后一天出场了，如果错过，可能再也玩不到了。抱歉，难得我们抽出时间来这里玩游戏，结果却是这样，还不如……怎么了？可是……你说的对，不过我还是希望可以完美实现你小时候的心愿，不让你的期待落空。我明白了，我一定会和你一起达成完美结局的。进入游戏之前，先做一个小调查啊，你们对《王子之歌》电影的剧情还有印象吗？我记得这部电影讲述的是王子与邻国的公主订有婚约，两人青梅竹马，感情很深。对，到这里就可以了。我们游戏开始就是公主被困城堡，王子和女巫对战的剧情。电影中的王子没有关键的勇者之剑，最后选择与女巫同归于尽，换取公主的自由。但其实勇者之剑就在女巫那里，公主只要找到它，并及时交给王子，结局就可以改变。bingo！ 不过这对玩家的要求很高，王子要在明显处于弱势的情况下与女巫对战。而公主在找到勇者之剑后，必须避开女巫设下的陷阱，把剑送到王子那里。好，不过你要小心，别被陷阱。怎么了？受伤了吗？不要慌，长痛怪怕火，点击你左边的火把，烧它。哎，快往左边躲！你右前方出现了一只大蜘蛛。我没关系，这点血量足够了。等会儿我会拖住女巫，你就从后面用勇者之剑攻击她。当然了，要改变王子和公主的命运，必须两个人一起才行。你以前不是说不想看王子孤身一人吗？不用担心，我会掩护你的。等时机成熟，我会说攻击，然后你就行动。相信你自己，一定可以的。就是现在，攻击！
累不累？啊？哦，好。因为这次不一样，我必须要赢吗？那是因为这个游戏对你有不一样的意义，我当然会在意一点。只是没料到成品竟然会是这样，我之前还以为会是 VR 呢。我应该提前确认清楚，没想到后来任务来得那么急。我感觉好像被你安慰到了。那个，嘿，恭喜你们达成完美结局，这是后游乐园为达成 HE 结局玩家准备的礼物。按照游戏达成 HE 结局后设定的仪式，两位要为对方戴上徽章哦。来，我帮你戴上。没有拿错，你应该戴这个。你把王子徽章戴在身上，这样无论我们身在何处，就都是在一起的。好。不是，我是担心徽章上的针会不小心弄疼你。哎，那我试试。先别动，快好了。嘿，很适合你。现在该你帮我戴了。这下，所有人都会知道我们是属于彼此的了。我们先离开城堡。先等一下，我看看攻略。现在是中午11点。有了，我们先去餐厅吃特别提供的限定午餐，休息一下，然后呢再去看花车巡游，然后是过山车、海盗船、仙灵花园。没关系的，我只是把你可能会喜欢的都调查了一遍，我们可以挑着玩。怎么会？
我们下一次再来玩剩下的那些项目，不就不会可惜了？那我们现在就开始行动吧，从餐厅开始。你现在尝一尝，坐一会儿，我去买吃的。啊，怎么了？时间过得好快，我们好像还没来得及好好聊会儿天。好，我们去。我说，这边太吵了，我们去安静的地方，好不好？会不会有点挤啊？刚刚你想问我什么事？哎，没有，我就是单纯想完成你小时候的心愿。因为在这个世界上，对我来说只有2样东西会让我觉得人生有意义。一是我的工作，另一个就是你的笑容。为工作我从未退缩过，只要有任务，我一定会尽我所能去完成。但对于你，我总觉得做得不够。不够，在我的计划里，我们还要一起做很多很多的事情。甚至如果可以，我希望能够实现你从小到大所有的心愿。但是我的工作很特殊，不能经常陪在你身边，所以我想珍惜每次可以实现你愿望的机会。也不全是，我只是希望在条件允许的范围内，尽可能的陪在你身边，就像其他普通的恋人那样。无论过去、现在还是未来，这里都只有你。啊，你什么？
小野，是我，杨笑。我已经在来游乐园的路上了，大概还有半小时。等会儿就在门口见。按照指示，我直接跟你一起去林氏。喂，小野，你在听吗？我知道了。哎，小野，你的声音有点怪，怎么了？没什么，那杨哥等会儿见，我还有点事，先挂了。好，我加完油就来。你先说。我的心愿，我想和你一起坐旋转木马。来得及，我带你走近路。发什么呆呢？想好坐哪一匹了吗？好，我抱你上去。那都是不成熟的小男生想法，现在我已经不这么想了。你别用这种怀疑的目光看我呀！我承认，以前确实觉得男生去游乐园坐旋转木马会被嘲笑。之前有一次执行任务，我保护的目标中有一对60多岁的夫妻。他们在情人节那天提出要去游乐园，但到达目的地后，两人只坐了一圈旋转木马就结束了行程。因为老爷爷年轻时答应过老奶奶，每年情人节都带她去坐一次旋转木马。通过这件事，我好像突然明白了旋转木马存在的含义。伴随着音乐启动的旋转木马，载着相爱的人一同前行，只有抵达终点时才会停下。就好像在冥冥中祝福木马上的两个人能够永远相伴，而这也是我想与你共同实现的心愿。我答应你，无论未来有多少艰难险阻，我都会拼尽全力与你一同走向属于我们的终点。啊，你也……我记得。所以你就没邀请我？你当时一定很失望吧？好啊，这次任务结束后，我大概可以休息一段时间。你可以趁这几天想想以前有什么心愿没有完成，等我回来帮你实现。没关系。
那你……我走了，待会儿到家后给我打电话。我爱你。没听清的话，等我回来再说给你听。喂，你到家了吗？大概还有3个小时才能到，你等会儿早点休息吧。哦，还有，我明天一整天都会很忙，可能没办法给你打电话了。但我忙完后会马上联系你，不用太担心。那就这样，我先挂了。哦，还有什么事吗？哎，你说什么？刚刚杨哥刹车了，我没听清。那等我回来，你要一直对我说这句话，直到我耳朵起茧子。好，我会说到你把这句话刻在心里为止。时间不早了，你先休息吧，晚安。晚上好，准备休息了吗？哦，我刚完成任务回到酒店，先跟你报个平安。哎，你身上穿的衣服有点眼熟啊，好像是我上次回来留下的那件外套。啊，不是，你当然可以穿，我只是觉得你穿我的衣服还挺好看的。等我回来，也可以穿给我看吗？什么？仅限今天？嗯，我明白了，那我现在就回来。我没开玩笑，任务已经结束了，而且我本来也打算连夜回魏明市的。你稍等一下，我查查高铁的时刻表。好像半小时后就有一班去魏明市，2个小时就能到。不过现在已经很晚了。算算时间，到你家都要凌晨了吧？会影响你休息的。我还是明天一早再去吧。啊，无论多晚你都会等我。好，那我准备一下，马上出发。哎，你要是困了就先眯会儿啊，我到了叫你。等会儿见。